今天才发现，原来这种电池没电了以后呢，只需要用一条线，10秒钟呢就可以给它充满电。今天呢，咱们来做个实验，看一下这个方法到底好用不好用。首先呢，我这儿有2节南孚电池，然后在给它恢复电之前呢，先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它还有多少电。我们先看这一节，它电压是 1.44， 然后再看另外一节 1.26， 说明这2节电池它的电都比较少了，特别是这一块只有 1.26， 它的电就更低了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给这一块电池给它恢复一下，来做个实验。首先呢，需要的工具呢就是一条报废的手机充电线，然后把小头的一部分给它剪掉，剪掉之后内部是4条线，我们只留下这条黑色和红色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给它分别拨出线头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把这2条线分别给它用胶带固定在这个电池上面。首先呢，这个红色的是它的正极，把它接在电池的正极上面，用胶带给它缠一下，正极接正极。好，接完这一头，然后再接这个负极。黑色的线是负极，接在电池的负极上面。OK， 我们看啊，这样就接好了。接好之后呢，我们来做个实验，看一下这个方法到底好用不好用。很多师傅都说这个方法应急实用，非常的不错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试验一下。首先呢，在这儿呢，再需要一个手机的充电头，把它插在手机充电头上面。OK， 然后呢，把它插在这儿就可以了。就这样呢，给它先修复个10秒钟，然后呢，给它再拔掉电。过个几秒钟之后，再接下来呢，给它再充上电。每次充电时间呢，不要超过10秒钟。到10秒钟以后呢，然后接下来再给它拔掉。过个几秒钟以后呢，再给它插上。就这样来回，大概充个4、5次以后，一般这个电量都能充满。好，现在呢已经给它充了4次了。然后呢，用手摸着这个电池有点温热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线都给它拆开，用表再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它充满电了没有。像这种情况呢，一般都是可以充满电的。首先呢，我们来测量啊，它的电压呢是 1.69 伏，满电的情况下呢是在 1.6 伏，而这个呢是 1.69 伏，说明啊它的电量是比较充足的。看来这个方法还是很不错的。以后遇到这种南孚电池没有电了，就可以按照这个方法来应急充电使用，还是很不错的。